易筋经精华6式养生功。第一式盘龙探海，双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双臂在体侧向外伸展，力到指尖，翻掌，在百会穴上方合掌，食指交叉，翻掌向上推出，带动脊柱向上伸展，保持脊柱正直，向前缓缓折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缓缓起身。第二次，向前缓缓折腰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缓缓起身，收势。第二式弯弓射雕，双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双臂在体侧向外伸展，力到指尖，翻掌，在百会穴上方合掌，食指交叉，翻掌向上推出，带动脊柱向上伸展，上身向左侧旋转，双掌落至于左侧腰间，右腿向右前方跨出一步，呈右弓步，同时翻掌向右前方推出，双臂伸直，目视双掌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身体缓缓收回，右腿还原，身体向右侧旋转，双掌缓缓落至右腰间，左腿向左前方跨出一大步，呈左弓步，同时翻掌向左前方推出，双臂伸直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身体缓缓收回，左腿还原。第三式太虚拔阴，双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双臂在体侧向外伸展，力达指尖，翻掌，在百会穴上方合掌，食指交叉，翻掌向上推出，带动脊柱向上伸展，保持脊柱挺直，脚跟抬起，膝关节微微弯曲，臀部下坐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双掌缓缓落至下丹田。第二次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收势。第四式天圆地达，双脚分开1肩半宽，双臂在体侧向外伸展，力到指尖，双手下落，向后护腰，大拇指朝前，开胸夹脊柱，向后缓缓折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缓缓起身，调整呼吸，向后缓缓折腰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缓缓起身，收势。第五式前膝坤土一式，双脚分开，
与肩同宽，下颚内收，双臂自然下垂于身体两侧，缓缓吸气，1、2、3、4、5，开胸夹脊，头向远端极限拉伸，吐气还原，6、7、8、9，头部向右后方旋转，2、3、4、5，开胸夹脊，头向远端极限拉伸，吐气还原，6、7、8、9，收式。第6式前膝髡吐2式，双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双臂自然下垂于身体两侧，缓缓吸气，头向左侧旋转，眼睛余光关注尾椎，吸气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呼气还原，头向右侧旋转，吸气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呼气还原，收式。